望希若盯着宅子外墙想了想，从衣服兜里掏出一个随身携带的火折子，他刚要动手，身后传来一阵咳嗽声。你晋王妃这是要把这里烧了？怎么可能，小国公爷还挺有能耐的啊，昨晚还没被吓够，难不成还想娶本王妃的婢女？别别别，你那小婢女就留着伺候晋王妃吧，我可是无福消受了。晋王妃，你是不是想进去啊？怎么，你有办法啊？我知道有个地方能进去，直接通向柴房，没有人知道。你怎么知道这么多？晋王妃，你可别这么看我，我真是什么都不知道的，只是有一次进去过而已。你到底要不要去？去当然是要去的，你就说你有什么条件。没有什么条件，我就是单纯的想帮你。那你没有条件单纯想帮，怎么听着就这么居心叵测呢？实话实说，本王妃不大相信你，但你既然这样说了，那你带路。从这里进去，保管没有人能发现你。你当我跟你似的白痴吗？你在这里好好的喂蚊子吧，老娘要你帮，开玩笑，哼。凤西若将疾风七号和六号叫了出来。七号，你翻墙进去当刺客，引楚玄灵的人出来。六号，你准备给我开门，小心点，不要被发现。查一下韩文秀的位置，六号的眼睛可以看到附近200平方公里之内的东西。疾风六号报出一个坐标地址，以及那里暂时也没有侍卫。知道了，楚玄灵在哪里？在右侧的厢房，和刘太医在商讨事情。好，韩姑娘，这不是凤熙若吗？韩文秀顿时瞪圆了眼睛，想要叫又叫不出声。我不是来害你的，是来帮你的，只要你答应我不乱叫，我就让你说话。他嘴里呜呜地叫着，虽然不知道他说什么，但凤熙若看得出来他是在骂人。你想让楚玄灵的人来救你啊？他来不了，刚才进了刺客，那些人都去追刺客去了。你知道什么是刺客吧？能杀人，毁了你的容哦。刺客不在，我也可以代劳哦。